王奖金的奖金是金钱奖。请王讲师慈悲，前到一公，昏到一公。王讲师午安。午安。请坐下。
然后真正的勉励，因为这个地方福分啊，在生活中。在生活中活得自在嘛，好啊。啊，咱人，你啊在生活中活足自在，首先一定咱来将物质的生活降下到最低点，将咱人的欲望降下到最低点哦。啊，那咱人的生活上自然就比较较自在。如果一个人，如果是咱人的欲望也无降啊，发最低点的时阵，咱每日所接触的一切伊的电甲电，心就产生了一个起波咯，就要向我去追求，攀缘造作，等等一切。啊，咱咧对于生活方面就比较较袂，较无大去自在。所以咱啊知影欲望来愈减少，咱人的贪念甲执着。如言得善，如愈少。啊，愈少的时阵哦，咱人的心生活就自在，就这里来讲讲，对不对？那我讲讲。所以欲念啊愈少，咱人的贪念啊执着，自然就愈少，啊，自然就愈少，啊。啊，愈少的时阵呢，自然咱就会当哦。心就清净，心嘛清净的时阵，咱人看就清楚，听就清楚，想就清楚，安尼咱才有迄个智慧，哦，咱才有迄个时间来依照这个正观来修持。因为咱来知影道的传承，道的传承是毋是爱依照真理来实修实行？较实践嘛，吼、哦，啊，安尼时阵有这个的精神，那么咱就唔惊生活好甲歹来影响着咱这条心啊，哦，来影响着咱这条心，哦，所以咱去知影，啊，安尼时阵咱对于生活方面，自然就袂叫迷失自己，对不对？一般人无了解这点，拢为着生活做出为爱用心。一件代志如何？为了抢，为了夹，为了踢，为了炸，这种迷失主义啊！安尼直接的作为，愈做到尾的时阵，伊做就愈多。啊，安尼的时阵哦，有一天的时阵，百岁年老长的时阵哦，哦，伊就叫吐连天，安尼就解唔好啦哦。所以呢，一个人啊，安尼会当依照你来实修实践的话。一个的精神啊，勇气退出来的时阵，退出来的时阵啊，安尼生活的好歹，哦，拢袂去束缚着咱这个心，哦，拢袂去束缚着咱这个心。你着知一切拢是随缘的，也一切有随缘的话，咱只会当得到了一个真真正正的一种的大解脱。所以圣人伊甲咱讲。古早人甲你讲，是圣人讲，解脱之道，爱懂得净化之心。一个人要得到大解脱，首先一定要清净，
来化掉咱心中对欲望的追求、无明的妄想的执着，点点滴滴一定要先净化掉。这条心啊，净化掉的话，啊，安呢，心方面就自由自在，就无所怕。啊，无所怕的时阵，烦恼自然就无咱的份，痛苦嘛无咱的份。啊，安尼才是真相，得到了是一个大解脱，啊，得到一个真正大解脱。这就是我在正念方面，伊能做做一个练习，啊，啊，第一点，第二。修行你如何在生活中得自在？这最重要，这最重要。因为文明的社会，科技的发达，有钱人过着一种好的生活，好无？嗯。有钱人甚至过着好的生活。嗯。车开好，厝住好，穿好，好食好，食好。安尼生活是毋是比较较自在？嗯。是毋是较自在？啊，如果咱若无钱的人呢？在生活方面，过着敢会自在无？较袂自在啦，甚至会怎样？因为存有宝、有囝、有四大人、有小姑、有小叔、有大伯等等，为一种一个人是全家呢，好无？甚至伊爱拼经济，啊，安尼伊要拼经济，伊生活方面就压力。啊！咱来，伊就痛苦啊，就心情烦恼，当时可能咱拢无善着啦，哈哈哈，咱无善着啦。哦啊，我吼细汉的时阵嘛吼，有去善着的时阵哦，感觉讲真了吼，迄阵我二十岁就娶某，啊娶某的时阵生活吼，真正有哪压力足大啦。啊，迄阵哦二十岁有哪该做啊啦，啊钱拢阿爸阿哩赚。哦，咱阿爸哩等，啊，咱拢一个数字啦，一个月拢一百块啦，一个礼拜一百块啦，啊，到油钱加的出来，大概无去啦。哦，啊，食啥个？食补的嘛，补的汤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补啊，要饲囝，对不对？啊，要饲囝的时阵，是不是拢阿点子拢来啊？阿唔着拢总来啊嘛？啊，着保庇呢，先去做庇保庇呢，囡仔拢唔着破病呢，迄阵都无着保。哦，以前我拢爱存钱，不过迄阵是安尼嘛，迄阵民国九啊十年代迄阵哦，伊就是安尼，啊生活就拢来，啊就爱压力，压力就来，啊就爱经济，日头做暝啊做，对不对？哦，是不是拢安尼？啊生活比较较袂自在嘛哦，哦，但是咱也知影，物质的生活，这拢是短暂。是吧？王文静吃三顿，郭台铭吃三顿，咱嘛是吃三顿，咱今日咱吃六顿，吃六顿咱会康一个，会康一个。是讲恁阿个少年都唔知影，哎呀，无我讲，伊食一件嘛，腹肚就肥起来，消化系统无好，对不对？所以物质的生活，这是短暂的，哦，这是短暂的啦，哦，哦，有福报人。伊用较济，无福报的人伊用较少。同样拢是伫过生活，但是一个有智慧人，伊袂为着生活来影响伊迄粒心，这上重要。一个人若无智慧人，伊就为着生活来影响这粒心。哦，所以呢，有影响无影响，拢是看咱这粒心伊的起心动念作用啦。所以物质的生活，只是予你
遮是要用我这个身躯尔，穿就是放去哦裸体安尼尔，带好带歹，这拢是你带。过去的时代，哦，阮土啊草地人嘛，哦，码头的人嘛，啊码头的人带作歹嘛是你带，是要钓风野虎尔嘛，那当然要带。穿的嘛是小常，用的嘛是以前拢是小常。使一只10,000的车嘛，你使一只10,000的嘛，你使2,000的、3,000嘛，拢你使，对不对？拢是小常。所以有一个生活，才是短暂，但是上重要的是精神的生活，才是永远。精神的生活，才是永远的。所以精神的生活。是要延续咱人的这个慧命，慧命咱知嘛哦，增长咱人这个智慧，哦，增长咱人这个智慧，智慧啊，发现的时阵，咱人就面对着生活，来应用我这个心，但是智慧啊流露出来，生活拢面对我这个心，食好食歹，带好带歹，穿好穿歹，用好用歹，心拢总是相像。对不对？地位比如就是这样啊，安尼，袂得这样影响，哦，所以安尼，这种人在修行的路途上，就是过是上师伊所甲咱讲的，哦，上手就是这么捌条件，虽输做准，虽然伊无论是富贵贫贱，处在任何环境中，伊的心拢总是处处不同，伊的心拢总是了无挂碍。啊，安尼。伊才是真真正正作为真正的主人，安尼便是物质一切消灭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任何环境伊拢未影响着伊的心就对啦，了无挂碍啦。安尼伊在生活方面是不是一切拢伊家己做主人？嗯，对不对？啊，立处该进，无论伊徛在什么立场，富贵立场。边只咧对着，哦，拢总是真正的主人起了一种作用，哦，安尼伊所做一切拢总是无私，念头所生，念头伊所生的时阵，拢总是清净。但是呢，伊所做的一切，拢总是真实无疑，对不对？啊，呢，这就是上师哦所甲咱交代的一句话。如果咱今仔日修行，也会当做到这个阶层，安尼咱自然而然就袂去为着生活来左右着咱人伊这条真正的本心。哦，就对啊，哈、哦，这就是上师伊所甲阮讲的。接落来，哦，
人啊，清闲的时阵，过去的上司，伊做人也无代志做的时阵，就是清闲嘛。清闲的就是衣食无精，对世间的这种的俗事，哦，对方面的俗事，这个乐自然就是啥？上主就是这样啊，生活这样啊条件，伊永远无代志做的时阵，啊，安尼对方面所说，伊写无证的时阵，伊就个乐乐就是伊减少，方面时阵伊就减少，哦，对方面所说伊就管理，啊，你生活做自在，生活做自在，修福上心在，表面上说伊看出来非常一个修福无聊。生活无聊，要你做哪些？但是在伊内心是充满了上心，就是伊自在、喜悦，对不对？啊，安尼过一个上心，伊敢为着生活来影响伊个心无嘛吼？所以过一个上心就是这样个条件，伊生活这样个条件，好吧？哦，搁落是我用过去的上司伊所甲咱讲的即话，搁落来，搁一块，搁一段，求心洗厝，过去上少就是求你个心，停止向外追求你个心，洗就是停止，洗就是停止的意思。向外攀缘的迄条心，哦，求这条心，爱停止向外攀缘的心，这条心爱甲停止起来。啊，安尼伊停止了后，伊对生活阁有啥物看法？无，无啥物看法。啊，安尼在伊生活方面，当下就无事，当下就无事。当下叫做无事，无事的意思，伊就是无一切的要求，生活无一切的要求啦。但是，请少讲咱生活有要求无？嗯。加加减减，哦，好啊。总想到一只。你取经呀，对不对？哦，咁是安尼，是不是拢安尼？是不是安尼？啊，有事啊嘛，啊有事就挂在嘛。人过去的上主人就是求心洗足，天之用我追求的心，食好食歹，穿好穿歹，用好用歹，带好带歹，无影响你个心，为怎样求天之？用花追求这个心，所以当然无一切事来干扰，哦，无一切事来干扰来说话。但是咱要知影，在咱事业的过程当中，有几个能做到，有几个会当做到这三点。如果咱来当做到这三点，安尼，咱就从过去迄个相处，同样拢是同样的到迄个境界，拢到境界，拢到祖师的境界啊！安尼叫做在世佛啊！佛对世间一切事拢无影响，无说法。不过咱有说法，啊，安尼咱来努力打拼，赶紧过来做，敢是？所以咱个修行，咱来去清楚，是不是？问咱家己。是不是咱做有够无？哦，
哦，咱做有够无？做有够，努力打拼再来做。有输的干扰，做甲无输的干扰。有输的来甲你影响，做甲无输的影响，对无？安尼叫做是修行，毋是食菜，这是修行。食菜嘛是一种修行，对毋对？但是真正你心灵的改善，你到最上升的一种的境界，啊，安尼时阵。如果咱来讲做到这点，啊，安尼非常的恭喜，你而且可以在世上做事，但做事拢总是小事，同样啊，这种的境界，可是咱人做袂到，哦，咱过了十年学习的过程当中，对求心小处，哦，小处感受偌济，了解偌济，放下偌济，问咱家己上清楚。有一挂人找一个理由来向家己做一个辩解，我是为了掩盖见识不懂不动心，试试看，真正见识不动心嘛，试看嘛呢，才会清楚。哦，那啥，找个理由来向家己做一个辩解，可是咱也知影，在真理之下，无有理由这两字哦，真理之下无有理由这两字。哦，小可的感情嘛，无有困难这样子，有理由、有困难，是咱今日去对付一个生活，无法度人减少，对付一个生活，哦，无法度人管理，哦，所以这点咱一定太清楚。所以无事的意思，就无要求，无要求的时阵，自然咱在生活方面，伊就非常的清淡。清淡，咱知影，淡薄啦。哦，过去六十年代的时阵，哦，你也搁讲啊较正经的啦。四十年代迄阵啊，我阿妈迄阵哦，啥白饭、青菜、白饭浇点豆油，拄好食饱上饱。我阿妈时代后底白饭人吃，无白饭人吃，迄阵拢啥？吃安全布，到我这个年代，唔要食白饭，就爱安那香槟，阿公阿妈做滴，叫白饭食，阿无就感冒发烧，叫人食，对无？阿要相信，对无？后者白饭人食，后白饭人食拢好野人啊，你怎知影？嘿嘿，对不对？啊，即摆青菜白饭叫一豆油哦，啥物人食个？啥物人食个？无啊啦，有无？非常的做啦，所以心啊非常的清淡。若如同咱君子之交，君子之交如淡如水啦。好，君子之交情爱淡甲清楚，水才变甲清淡。啊，若朋友来，哦，啊，若食一个茶，配一个土豆，哦，啊，你遐谈天说地，哦，唔通做讲咧大鱼大虾。好无，这是君子之交呢。大姨婆婆，你今仔日来，你带我去食凉粉无？明仔载来，我请你来食花生仔面。拜托的，我昨请你食凉粉路的，你今仔请我去食花生仔面，来一届两届来又回来，对无？啊，咱就来只泡一个茶，哦，啊，就买一个果子啊，啊，安尼时阵。啊，来谈天说地啊，过着即种的生活，淡薄的生活，安尼是毋足够吗？哦，所以朋友之交也是爱谈，谈你才会当交关，好无？才会当永久就对啦，哦，对不对？无，袂当永久啦。修道上重要的是爱对淡处的根，好无？迄、那个淡处的根，照顾会好势。啊，照顾好些，哦，咱刚才这动作音呢，真个动作音，这个照顾好些的时阵，啊，安尼这个人，伊生活是不是你就自在？哦，生活自在的时阵，就伊有经义所甲咱讲的，生活即是修行，好无？有经有，咱有听到这句话无？生活即修行。修行是将生活的环境中爱看物质一定爱淡一点啊，
好无？咱嘛讲啥物人？好黑目睭所看的人，看到啦。虽然伊真有钱，但伊生活实在上不了讨债。你敢知影？我讨债就是，讲讨债就是讨债，好无？但是伊有钱无？伊有钱，倒啊！一个冰箱不六十万块，放咧无用，搁买新的，有无？一辆车驶两三年啊，无驶，是搁换掉。你甲想，咱甲想，即种是并不一个注重你甲想法安尼。唔，当时啊，我讲的时阵，你讲，啊，咱的经济都袂歹，哦，啊，迄个驶一个好车，哦，啊，住一个好厝，啊，生活都较会放光安尼遐阵啊。遐尔啊，现在遐尔啊，歹就对啦，哎对啦，啊，互我嘛拢无笑，互我嘛拢无笑，哦你现歹食歹穿歹，啊做啊搁做济，拢无见我是即只牛，好无？咱即只是牛嘛，啊人你名甲我名无同啊，对不对？互我见笑，互我见笑，啊咱也是同样的过日子，哦对不对？啊伊甲你穿，咱会受气咩？袂使生气嘞，是你无境界，那蛮笑咯，你也不对啦。啊，那我都讲讲个啦，欠钱来报喜，啊，你有较好无？有较好无？哦，啊，你有钱啦，你当然落尾条嘛。啊，我从这钱摕来报喜，安尼是不是唔够做好？唔是，咱来讲，俭唔是吝啬，唔是小气，咱来清楚这条，无小气。是你欠债欠用欠来报死，啊安尼搁存可见，后来不一样哦，好无？所以咱清楚一下，安尼你生活啊会当减轻哦，减轻的话，看重的减轻的话，啊安尼咱这个心就无负担，就无压力，好无？你若讲我今个收钱，我今个要吃。就爱讲这件衫，那好唔好？啊，这件衫，那好唔好？啊，这件衫，那好唔好？咁就安尼。我阿爸买旗袍咧，啊，就凊彩搭衫一件，搭穿落，对不对？就放作歹看安尼好啦，放作作落平安安尼好啦。啊，安尼咱生活有压力无？够压力？较无压力嘛吼。穿好的时阵，落风雪，落不见，根本不到，对不对？风雪的时阵，你搁袂记哦。唔敢去用说，迄拢人人做一伙，也毋知影讲迄是三条路边的人，坐去用洗洗，啊洗洗，逐个时阵，但是啦，迄个后代皮肤病，啊你拄仔搁啊穿咧，恁但是啊皮肤又袂着，唔但是安尼，我嘛即种啊，哦我嘛一个朋友嘛安尼啊，讲拢去见迄个讲，较不哩只风化雕塑哩这类人，去遐好洗，啊你才只敢讲袂穿啦，啊恁着穿泡泡的，穿着洗衫衣有美国包啊，啊来洗洗我咧。美国的嘛吼，哦，美国国啊，来洗啊洗洗的时阵，也免急，因为过门，哦，安尼生活不是足自在，有自在无？哦，啊，你穿上好，又搁捡棉夹，又搁衫号有咧无？你穿衫时阵，你体内时阵，这衫又搁紧来，啊，咱哪办呢？咱讲了，咱穿咧面条迄落好啊，哦，啊，你生活是不是较自在？生活自在无？自在，唔通搏家己。哦，造成真侪压力啦，真正啊，对不对？少年爱水啦，食啦，放菜水，敢来？嗯。少年爱水尔啦，啊，食老过啊，食嘛歹，食啦歹，你一个人啊。啊，少年的时阵啊，食啊食嘛水，一日一百块啊，三千两嘛水当当，有无？你要相信无？啊，怎啊食老啊？遐念遐念遐念，大家拢遐平平，都可以穿无水，穿一水一万的嘛是歹，对不对？啊，少年啊，穿了一百块，穿着水当当，所以唔能互家己造成真济一种压力，哦，压力，哦，啊，生活，哦，这是生活最重要一种的观念啦，吼，哦，这个，所以呢，可是咱要知影，文明社会嘛，哦，文明社会，生活方面啦，拢有份自然啊啦，咱要相信无？真正拢有份自然，该分人结分。该起床的拢唔起床，有安尼无？即个人啊，讲台北市哦，过着三点哦，要等伊过来啦，我讲来过前啦。我拢过来，比如讲你台北市哦，早上十二点、两点哦，啊，即暗头啊尔，拜托，即暗头啊尔。
咱是爱讲到讲要安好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即摆少年个哦，咱遮少年个来做少啦。有超过十年了无困，我感觉无像少年个大学生三条哦，你去伊个房间啦，伊拢伫遐拍手机啊，啊，过节伊拢伫遐拍手机啊。对不对？咱困到无无闲，伊个伫遐拍手机啊。啊，该困个毋去困，都啊拍手机啊。哦，啊了是该去床个毋去床啦。你点嘛呢？你拢起床啦？我最爱困的啦，你都爱困，你唔较早去困，你都爱困。我孙啊，老师讲到七八点，啊讲上班啊，你啊唔得爱困，伊讲啊最爱困的。啊，你逐日拢一两点才困，啊，你一两点困无啦，我无一两点啦，我十二点半啦，十二点半啦，啊，你就我闹出来啊，是毋是安尼？所以这点呢，你就爱清楚。哦，那那就叫该困唔起困，该起床咧唔起床。对不对？这都是违反自然嘛！你要看咱过去的迄落做囡仔时代，日头暗的时阵，脚细细就要来困了无？有无？是不是？拢脚细细就要来困了。啊，即摆了吼，即摆人无咧，你搁去咧装脚山底、山内大底吼，比如拿只电视拢看，拢看咧，看到时来出去吼，看咧，即个十点外，啊，大概八点钟差不多，你看电视。啊！刚才拢无电视，拢差不多日头阿妈哦，哦，就中午要人去困啦，啊，但迄落年代，然后七八十岁，阮老母伊去陪，阮老母就安尼啦。啊，即摆拢安排嘛，哦，啊，食方面咧，拢是天然的咧，好无？食够天然。啊，但要饲猪的时阵，爱偌久？要饲到一百斤，爱饲到一两担。即要猪偌久？鸡偌久？拢几个月才来开出来。即拢食啥？放心素，做放心素食，食遐添加物，有无？包括咱食嘛，拢相像，有无？你素食了，拢用一寡迄落化学的、化学成分的，拢遐物件，对不对？即拢违反自然的，所以造成咱即摆现在啊，有无？咱个像慢性病足侪无？有无？第一是着菜市啊，有无？你着去看无？啊，你有法做病啦，做病啦就知影错啊。我去卖的时候，我讲像菜市啊咧，都唔客咧，了个迄个是食方面咧，食方面拢是拢有咱尊严咧吼。就像你讲嘛，即摆感情嘛，性格遮尔那侪，所以咱今日去修行，爱开智慧，为了咱这个身躯的健康，为了我这个心的健康，哦，爱健康哦，不时啊时啊，反思一下。我倒转来想一下，思考一下，过去的生活，哦，唔对的，加以改变，好无？加以改变起来啦，对不对？啊，咱即个当顾啊，即个身躯的健康啊。啊，过去我着啊冲浴，哦，啊攀岩自足，啊心拢外外熟，啊咱来把这几天。咱若洗厝起来，哦，对不对？对方心情是呾减少一点啦，所以拢啊减少啊，咱啊这个心是毋是得到清净？好无？心着清着清净，啊，安尼正好啊，咱今日去修道呢，身躯啊清净，心啊清净，啊，咱心中身体健康个，会健康个，真正健康。哦，真正健康个，真正个。过去伊阿妈人伊咧，伊咧上书吼，伊穿衫拉来，伊拢总无约个，差不多是人生啊，差不多安尼了吼。迄过去上书有啥拢活，拢足长个寿咧。你看过去看到遐过去，遐上书啦，是讲即摆现在伊讲去走病院，你感觉快，我真个真少快。你要想着无？你阿妈伊生活规律足好，哦，伊心足清净，但是伊即个身躯吼。伊拢该困去困，该食来食，不用该食伊就去甲食。啊，你也看咧，你也看伊就是慢性病就少，哦，啊无即摆人乱食，对不对？乱想乱做，啊你也看即摆人，你也看慢性病一大堆，对无？啊，发达迄问题啦，即摆吼，人拢已经去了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咱来去了了，咱来改思考，哦，思考改进者。所以上主才讲到，精神一定要向内修，精神一定要向内修。咱人的思考唔
唔通用我攀缘，唔通用我追求。安尼个时阵，甲用力甲修住个意思，伊个意思就是讲，把咱即个会向我攀缘个心照顾个好势，咱听无？把咱有向我即个心甲照顾个照顾啦，照顾好势。虽然这有两种个观念呢。心啊，照顾好势，正确照顾个，啊，那个修住好势，啊，那个不可能讲话，你无自信，无自信的意思。心啊，住了就顶正常，内内有着内啥？内有着筋啦吼，着筋啦，啊，外有着电啦，啊，中有着色啦。啊，咱人个筋对电生出色心的即个作用出来时阵，爱买衫货就带硬箱去百货公司，看到迄领衫，一等来筋去看到包括这只衫，心啊，放伫肉身八色天中内底，当下伫睏的时阵就带箱，哦，伊领衫偌水，伊台车偌水，伊间头仔穿偌水，带硬箱，可是是箱个箱咧。你四个囡仔，四个囡仔拢知，钱嘛吼，那四个无啦，即个本地个啦，都袂做主个。哦，我媳妇都存一千万，你今存到两千万，我讲你安那赚，你赚不一千万，那有可能？你若车到，我媳妇都存两百万啦，你若车到三百万，好嘞好嘞，哦，心里拢做主个，哦对不对？啊，多硬上，啊硬上，越多上，啊上到即摆啊吼，则人面是拢困袂去，对无？真侪拢困袂去。啊，即摆啊爱困，即摆食爱困，了讲全世界讲拢大量食菜食。对不对？迄就是咱拢人心拢去做着外在一切的定境，来进入咱人的八识当中，像咱人的卡咩啦，就看起来开始来修。啊，因为作这些的倒来些的，亲戚也些的时阵，咱就多想。嗯哼。多想，我今日因为去去耍物件，啊，耍带，啊，做一想，过来去看，啊，看，啊，看完就多想，比较想。啊，想到了吼，你啊看咱人吼，真是拢衰弱，啊，困袂去，对无？即摆是爱困袂啊，真济人。哦，所以上主讲叫你精神啊，用内修个安尼，啊，修住啊条，袂使哦，用啊，尽量攀岩啊，做做下。啊，安尼，咱这个心就无烦恼，心不就无负担。啊，安尼，咱生命一点的能量，咱人的元精、元气、元神的话，自然就上袂叫无生意啦。哦，袂叫生掉也啦。精气是三脚会当归儿啦。哦，袂叫生掉也。哦，所以想说讲思路，一定爱知影人去节制，对吧？即种上司甲咱交代，即种真功夫咧。过去的上司就是真正有即块功夫，哦，输啊动着啊节制，尽量袂当做假，真少输，真少烦恼，安尼的话，自然即会当符合咱人即个心的健康，即会当符合咱身躯的健康，啊，安尼时阵。就是佛经所讲的，生活的当下就是你修行。啊，安尼的话，你才会当在生活中一自在，是无？虽然啊，我有我当做到这点，都不简单，实在不简单。这就是我第二点，刚才就做一个研究。那么第三点，无精的修行。无即个心念，人在生活中，你如何做到无即？
你安怎做才做到无认真？哦，首先一定爱无我的心怀。一定要有我，我甲定了，互你求，互你闭上，互你交办。无我，安尼，才会当达到无亲，才会当达到无亲。哦，所以这就是就伊道者做的好一个修道者最好一种尊心啦，的尊心啦。所以无我。自然就伫证明，就伫证明，证明主，证地位。用咱有我，就当证明、证地位、证明主、证关系，是无？拢都为着我这我，我到底要怎样硬拼，拼到大底？我这话总统到底要选到条？我硬怎样硬拼？就是别人要怎样拼，是我以外要甲你选，选到怎样拼？这拢是证明、证地位、证关系。皆拢有一个我，所以今日一个修道者最好的尊心，啊，一我甲提了，就我甲提了，尊严你就袂尊，就袂尊。哦，所以无我是解决争端最好的一条特效药，有无？安尼这句话。啊，要提着会害咱啦，后提着就是吃咱啦吼。如果啊在道中的话，啊真嘞，在道中啊真嘞，道中就无道气，好无？嗯。边段书啊，参领经的真，啊安尼这个道中有道气无？领经啊，参人才的真，啊安尼这个道中有道气无？嗯。对不对？道中啊，啊精就无道气；家庭啊精呢，就无好气，对无？家庭啊精就无好气啊。阿妈婆啊烧精，精到安尼吼，精来一句话，就迄个也无啥物代志，啊精到同你聊，安尼即个家庭就无好气嘛，对不对？啊社会啊精呢？就无人气嘛，对无？社会也真够人气，社会真就无人气啊啦！一个人嘛，讲定啊，参社会啦，我不是啦，发着参啊争论论底，呾呾争，一句话参你争来争去，另外像啊，看到你哦，伊啊行来时阵，我看伊才过来，我看伊才去，你争气就做歹，对无？会晓做人个人讲，对啦，我见啦，你会看是啊，我看着啦，安尼你较对，你较对。哦，安尼员工唔，这老师用到了，这老师用到了，那不如你用那张你下一笔，对吧？所以社会真就无天气，家庭啊真就无好气，道场啊真就无道气，啊，咱会真的，哦，所以呢，咱爱知啊，所以呢，经常讲讲，哦，一个有地位者啦，地者就是一个有地位者啦嘛。哦，伊有足无为这种心境，有足无为心境，所以无为这种心境啊。啊，无为心境啊，有足的时阵，伊敢会甲人争？伊会甲人争的啦，袂啦，袂甲人争啦，绝对袂甲人争哦，对不对？啊，无人呢，无人就自发。有志的人，伊个名利地位关系，好无？争来争去，安尼是毋是自己把家己，自己困扰家己嘛？对不对？对家己无好嘛？啊，是毋是自己困扰家己，束缚家己嘛？啊，安尼束缚家己的时候，何来谈？何来讲？我身躯要清净，心要安怎清净？啊，有志的人，安尼他甲讲，心想拢是清净。做一个无知的人，接触外境，
心就先前端之心，真难你控制。啊，要如何减少前端？少了外在的一切的境来磨练咱的心，少了外境。少了外在一切的境，来磨练咱的心。有境的说法，练到无境的说法，是吧？安尼的修行就是安尼的真简单嘞。有境的阻碍，练到无境的阻碍，有境来造成咱烦恼，无练到无境来造成咱烦恼。这是拢修行是真简单一种修行嘞。修行啊，就是你一下达到安尼，你是生活中你独立做主宰。你修行做轻松诶，行到底啊！你拢了下去，对不对？大家拢了下去，哦，因为你是练较成熟啦，所以修行练就少了外在一切境界，用境界也好来磨练你这个心。对着境，看心无来，听心无来，听心无来，食心无来，身躯诶点落，心拢总是无来。练到到这个阶段。对不对？啊，一定爱练啊！这外境练啦吼，有境的说法练到无境的说法，有前端的心练到无前端的心，安尼才是真正修行者，才是真正修行人。修行人是爱打八点开始，好无？做袂到外境了了来，了了做，有一日你因缘成熟。好一个，你原来是安尼，好无？所以呢，过去的祖师大德就是安尼练起来，伊才成祖师大德的。哦，伊是脚踏实地，经过了实修、实证、实行，才来完成伊一代师伊的呢。咱人修行就是学我伊的精神，学我伊的步骤，赶紧来做一大项嘞。啊，安尼时阵吼，你真正才是真正。但这个我也都懂你的哦，但是说这个都懂你的哦。所以就是说这样就是有定义这样用于告诉家庭，你就要跟家庭讲，凡事尽自己之本分去做就可以了，哦，就可以了，哦，结果如何不在乎，修行人是有一个定义这样啊，就是要达到安尼。哦，尽自己的本分，领袖的本分去做领袖的工作，人才的本分去做人才的工作，上帝的本分去做上帝的工作，下帝的本分去做下帝的工作，来完成咱这条法，这条因缘，安尼啦。其他代志，咱不在乎。哦，在生活后面的对于咱身体后面的各种不同，哦，有享受无享受，有快乐无享快乐。啊，安尼话对你来讲，已经无存在任何一种意义，有无？这就是过去的上师，过去的祖师、祖菩萨，拢总是达到这个阶段，对不对？达到这个阶段，所以佛法非常所讲，拢是讲到讲，你要安怎做，互你的心在这状态，互你的身躯在健康，对不对？互你的身躯就达到清净。对不对？这拢都是过去的祖师大德所行过路，伫咱华人遮一面，哦，伫做大咱伫遮做一个共同，做一个，哦，做一个参考，参考，哦，咱来浅测一点，哦，所以呢，咱来知影一个人有享受无享受，对一个有利益者人，无存任何意义啊啦，对啦，对不对？嗯。无存任何一种的意义啊！健康无无，伊嘛无存任何一种的意义啊！吼，为啥啦？安尼，伊凡修，拢总有做最歹一种的打算，同时伊嘛有做最好一种的准备。你两个我今日着做善，我上善嘛安尼尔，今日搁较善嘞，因为我本来只
不能不能不能做啦，吼、哦，不能这样子嚼呀，啊，他不要给忘记，不能谈，要不然我靠，我做过几回东西，这是最后发是相当麻烦的啊。东西嘛，最后一件准备，你准备了啥？因为先先我嘛，到时啊，我那我那有钱呢，吼、哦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以前拢是虽然，啊，虽然这自在啦，哦，虽然就是无去办年嘛，啊，无去办年，你生活就自在啊，当时安尼。所以呢，当然也要来讲，啊，那对富贵面前，你咧讲无产生这个挂碍，叫做，唔过处在，哦，变动，哦，处在一个快速变动，哦，无安静年代嘛，那么你阿爸，科技这么发达，科学加速发明出来是应付进，有无？所设计出来的物件，拢大拢足水的，好无？变车，电瓶车，改一个形体，好无？就变几块来十万，几块来八万，几块来千万，好无？你衫裤，即摆人即摆较无注重穿啊，好无？你也差不多从即四十年代以前哦，你经济你一起飞时阵哦，大家拢注重穿嘛，你设计书哦。我到我无诶，伊来做一个物件，甲你砍咧，迄叫做百亿，啊你若砍咧，底价达到毛做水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安尼？你个想，这是快速一种诶变动，哦，一种诶变动，不按一种诶年代，哦，啊安尼时阵，咱咧去发展啊，你要讲好位是无上位啊，好景是无上在嘛，是不是？好位到底是上位，未嘛？啊好景到底永远存在，会未未嘛？都接到袂歹，我就唔知。啊，安尼去发现生命从生到死，这个过程，这个过程，哦，这个过程是生命。哦，当然这个过程有真侪变数嘛，是无？人从生到死，这个过程真侪变数嘛，是无？那些真好，我特别点啊，唔知啊。当时。人家进哪了好，出去变啥了唔知啊。所以真侪变数嘛，真侪变数嘛。所以那些进足快乐的，那些逐年是足痛苦的。有苦有乐，有好有歹，有顺有逆，好无？这是生命中一种常态嘛，好无？常态嘛，这是一种变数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就说是叫变数嘛，哦。所以啊，这是在变数中的时阵，真难你去预测嘛。哦，啊，简单去顺咱人的意思嘛，好无？敢会咧顺咱人的意思？生命敢敢会顺咱的意思？我欲健康，敢袂永远拢健康？我欲好药，敢袂当永远拢治好药？拢总是个嘛，无当顺咱人的即种意思嘛。啊，无咱人的敢有顺好药？无嘛吼，啊，敢会当顺咱人的意义？袂嘛，这拢是变数，无当顺咱人的意义嘛。所以咱就讲到四十二，人生不足以的全部。十之八九，是六八九，哎呀，够长嘛，是不是安尼？是不是安尼？是有比较啊，不做代志一定是有比较啊，对不对？这样衣服搞来，你角度来甲看，这人生叫做是无常嘛，是不是？人生像是无常嘛，这叫做无常嘛，哦，叫做无常嘛。啊，安尼咱今日去照着无常的生命，咱这生命是无常嘛？袂当永远，常常拢是存在健康、青春美丽嘛，对无？对不对？袂当是啥？叫做是无常嘛，人生叫做无常嘛。啊，安尼时阵，借着无常的生命去净化咱人之间的情绪嘛。
无常的性命。哦，去净化咱的这种情绪，去得到了一个好的陷阱嘛。咱若情绪，有情绪啊，你骂的时阵哦，啊，老师太难，太念无啊，气息那个就开始那边，老师也发苦的，后边三大个在上面都拢恰恰出来好无？啊，这无常性命的去净化。哦，去净化咱老情绪，去得到一个好的性命。我紧啦，太难把咱念哦。老头话紧啊，老头话紧，会过家就好啊，是无？咱即个过啊高点，会晓过家就好啊。先生啊，暗顿来时阵，有顿来就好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安尼的时阵，你啊安尼来套路时阵，咱人感觉对起先袂，这个恶性人就变得生出来，啊，要做就做，你要怎么做那是在嘛？是不是安尼？对不对？哈哈，谢谢谢谢。这个，谢谢。这个无常性命，去净化咱内面方，可以得到依足相方，对吧？这话不甚个啦，对吧？是不是？嗯。啊，你也知啦。哦，净化咱内面方，哦，可以得到依足相方。咱若嘛依足相方的时阵，心我有所放无？有所包无，无所包，先放了无所包，对不对？这个无常的性命去净化咱人的心境，去得到自在无碍，达到无间的心量。嗯，好无？所以你要净化心境啦。是我的情形啦，你只能得到就在无碍啦。嗯。达到无尽的心量啦，这就是我用第三个表，跟咱做做做研究。这些这些方式不简单啦。这哪里啊？玻璃。玻璃玻璃玻璃。玻璃玻璃玻璃。玻璃玻璃。好好好。好好好。嗯。我看到，我看到，
哦，对对。啊，迄，你啊，看到恁太太，你啊讲，啊，迄个布的，的小妹嘛，好会穿一下，恁倒有见。啊，你敢会拄着？我会写字吗？中国。啊，就是少外景的观念，有心观念到无心，有景有咧观念到无景，会生气观念到无生气，安尼叫做生气，安知吼？安知嘛？你拄到时阵说话收到，叫做收啥？收心。对不对？所以咱爱知影，换了时代，人所面对一切无法度尽甲尽咱的意思的啦。你要相信无？无法无天的人一大堆，到处拢总有。你要相信无？连着三脚并地伊唔对，伊嘛搁甲你套一个，你使啊啦啊啦，信咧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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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信咧安尼，对不对？你无信咧，哦，伊敢爱大声伊唔惊伊呐？人家第一眼看出来，我这是啥？对不对？哦，你惊死，对不对？信咧啦，信咧啦，信咧啦。那明明就用着，来真正用着这边啦。啊，你使啥？信咧啦，信咧啦，信咧啦，对不对？是啦，要紧嘛。伊也去躲着一个较歹吼。咱是无，咱小来去躲着一个较歹，那这当车是压，啊这下骹车是跑，对不对？落来，你等你底也先就来啊。所以咱当要紧。安尼咧播咧，即拢拢是咧播咧。无方便的人到处拢总有，无讲道理的人到处嘛拢总有。然后你树立家己切气的人嘛到处拢总有，有无？是不是安尼？互你惯来惯去的人吼，互你惯到不平的人，到处拢总有。你那时候就是社会就是安尼嘛，有无？强欺强嘛，你那社会是不是安尼？是不是安尼？哦。我你老婆时阵，外口你走的时阵哦，我时阵外口走的时阵，赛车的时阵哦，赛车妈妈你哔哔哔，啊，我知影伊嘴里头可能你干掉我啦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知影你干掉我啦，我歹势歹势歹势，我咧找路，啊，无你免啦，你有钱咧，你要找钱咯，伊敢甲你养，唔惊免啦，人家上个养，到尾养个你要抬抬个，对不对？到尾个你要摸你烧啊，你讲知影？所以咱人。要知啊，我看到发生，如果对你的倒出一大堆，啊，安尼是毋？咱敢会当为了外在一切，竟然淹没我这颗心，对不对？那淹没我这颗心嘛，除了淹没你这颗心，就受了真大一种伤害，对无？你心就受了真大一种的伤害安尼，安尼你的心离外在一切境疏拔，对无？外在一切境把你疏拔掉呀，离境疏断。你的心已经所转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对不对？那跟我离不离？跟我离啊，放放放放！啊，你唔到长平放放放放，你长平放放放放，啊，你无先到嘛，半先到，咁是安尼，是不是安尼？所以咯，到你归就归个，男你派就派个，全部啥物关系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拢派了，我这里有这俩，自信到派个，因为自信就无好歹嘛，无是非嘛，无长短嘛，无关家嘛，无出息嘛。伊叫派派叫，你若安尼时阵派派伊，怎么啥物关系？我都骂都骂伊，怎么啥物关系？对不对？阿爸我五六十打我五十不简单啊，对吗？哦，你讲像阿爸我五六十分，五六十打我五十不简单啊，他是比较坚强，对不对？对照讲的，过老高一个家就好，暗无回来，有回来困就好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点安尼来着？哎，反正到底心够挂来，够挂来，无挂来就真够无挂来啦。囡仔考试一名，一切随缘。哦，你个无的时阵，你个囡仔为着囡仔安尼硬硬到一步，到到你那精神都衰了，走都走病，对不对？所以咱人生就在变化，在境所影响。所以有一个阿廖的人，万事拢会当包容。哦，有一个阿廖的人，万事拢会当包容，拢会当包容。安尼记下来，当朋友的话，哪来有修炼之间的障碍？安尼到修炼之间的障碍，会当包容所有一切人，修炼到障碍，无障碍修炼就无障碍啊嘛。互人方便，哦，互人欢喜，方便到欢喜，互人带来一种真实的感觉，对吧？我互你方便，互你欢喜，安尼我就这种方便到欢喜，带互你对我。有一种真诚的、一种的感觉，真诚一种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修养心情啊，先让人三分。忍他就他，
对不对？敬他，这嘛是咱修行才拥有一种心量嘛吼。无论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伊就咱培养有一个哪样一种个心，修这只到一种个条件修行啦，好无？他们修行嘛是安尼，这就是我第四点。第五点，接纳外在，接纳自己无完美的一面，好吧？咱自己有完美的一面无？咱靠咱怎么接纳呢？好吧？迄就是咱应该有的承认呢。如果一个人要求十全十美，有可能无？世间无迄个十全十美的啦，对不对？你若要求十全十美，最后的答案是啥？互咱失望，失望。对不？天生哪无就是全是你的啦，少之又少啦，好不？有一挂人心底上欠点嘛，对不？偏偏我爱六十公斤的，偏偏都唔六十公斤的，都老七十几公斤的，我再见你。